Hello， 我是娟。今天这几天我非常的紧张，因为明天呢我要去拔智齿。对于拔牙呢，我真的是非常的害怕。但为什么突然要拔智齿呢？那是因为我要解决我打呼的问题。近几年来啊，我的睡眠品质一直不是很好，不管是深层睡眠或是浅层睡眠，时间都非常短，所以长期以来会造成我精神不佳的状况。打呼也会让身边的人非常的不好睡觉。所以为什么燕婷会跟我分房睡的原因，就是因为我打呼加上磨牙，整个吵到睡不着。这次我就想要试试看止鼾牙套的效果到底好不好。那做止鼾牙套之前要先做牙齿的检查，所以我上次检查完之后，发现已经有3颗的智齿就是已经蛀牙了，坏了，不行了。还有1颗的神经坏死，不检查还好，一检查发现不得了，哇，怎么那么多都不行？就是因为卡在非常害怕看牙医的点，所以可能就是没有那么严重，就没有去检查。对，所以明天呢，我就要再跟这4颗牙齿跟他们说拜拜，然后就制造属于我自己的止鼾牙套，看一下能不能把我的打呼问题减缓，或是甚至没有了。这样说不定燕婷就会跟我一起睡觉。OK， 我们明天牙医诊所见吧。OK， 现在我们到了大安风采美学牙医，对，准备开始拔牙了。那昨天我就有说过，我对拔牙有点不好的回忆，但是因为这边它是可以舒眠拔牙的，所以等一下我应该可以很安心的完成这个拔牙的任务。好，任务。你现在紧张吗？我紧张到我穿拖鞋来。OK 啊，我等一下再放松一点，调整一下心情。我先进去吧。OK， 那这边跟大家讲一下，如果你要做止鼾牙套的话，一定要先做牙齿的检查。那如果说你有蛀牙或是牙周病，戴上牙套的话，可能会让问题更严重，会影响舒适度、口腔感染，然后或者是牙齿的损伤这样子。那戴上止鼾牙套的效果会变差。所以今天我们等一下都检查完毕之后，我们就准备开始吧。今天是3颗智齿，右边上面跟右边下面跟左边下面的智齿。今天还有另外一个根管治疗，就是我们右边下面的那个牙齿。对，这边每一颗牙齿都有一份同意书。对，是，主要是要确认啦，就是说确定说会帮他治疗的那个牙位这样。对。我们大概睽违了1个月左右，我们就再来量这个英巴力。哎有呢，瘦4公斤。分数还不错，整体而言。有。对，体脂的话有比之前4月份来的时候下降蛮多。对，然后体重也是，维持运动的习惯也是蛮重要的。对，然后目前的话，这份报告没有什么问题。等一下就跟你之前是肠胃镜麻醉过嘛，对不对？对。牙科的是第一次。牙科第一次。其实有点像，但是牙科的其实基本上浅的，就是半昏昏的，大部分人都记不得，但是你说有一点点印象也不是不可能。你觉得痛的时候跟我们讲一下，我们就睡深一点，因为那个药的作用非常快，大概打进去几秒钟就有效果了，所以很好随时调整这样。那也一样，它一关了以后，它也退得非常快，所以大概结束以后基本上是马上醒来。这个麻醉同意书今天就是拔牙齿跟根管治疗啊，就是会打局部麻醉药，会镇静。焦虑耶，那一个手。这边只是焦虑是什么？就拔牙。现在此时此刻，叫我去做大陆省我都没查。感觉要上什么战场一样耶。脸看起来很僵硬耶。而且尝试放松了。有什么事想要抱怨的吗？我都知道了，我开始对不了焦了。那快你从1数到10。1、2、3、9、10。继续。7、8、那个眼神。15。小花要不要去啊。遮岛？你说我？那你去遮岛。哎，怎么会突然这个邀约？录影存证。他刚刚说，我 A 你还有你，然后济州岛，他要包吃包住。录影存证。那我们这边就是做一个那个核销这样子。确定我的。有时候他醒来会不太紧张。
没关系，因为我们会拿这个影片给他看，说你刚刚答应过我们说要带我们去济州岛。好，这样可以，这样可以。OK， 我们这边就跟我们的巨人说声拜拜，大概2个小时后见了。因为他睡得非常的安稳安详。哦，安详。黄先生，治疗过程都还顺利吗？很赞。有任何恐惧感吗？我没感觉，你在你意识里面，你大概是过了多久的感觉？在睡觉，完全都不会痛。完全没有。你牙齿怎么那么黑啊？对啊，都蛀掉了，拍给阿金看。会想要还是带回家啊？不要。不要。那你还记得你要睡着之前说了什么吗？我说什么？你说你要带我们去济州岛玩，分享你还说包吃包住，拉吧。哎，我们有影片存证哦。所以你刚刚治疗过程完全都没有感觉，你就是在做梦而已。完全没有。哇，真酷真酷！哎呦，今天要来干嘛呢？好，我们要做那个止鼾牙套，所以今天来做那个口腔扫描，终于把我那个牙齿都治疗完了。等下会有一个口径在你的口腔做连续拍摄，那过程中如果口径比较大，卡到你嘴巴不舒服，你就发出声音，我会调整位置。哎，好。摇起来，对，这边镜子你可以看一下，对，你把它调到你觉得比较正的那个位置。漫长的治疗，超级漫长。哦，他到时候还要再回来装假牙。对，今天是装临时的，那框今天才取模型，对，下次才会回来装正式的框。这边在呼吁给阿金还有元宝们，请好好刷牙。OK， 终于拿到我自己的死鼾牙套了。哎，今天我就要来试戴一下，因为这我完全没有戴过，所以等一下我们来请他们教我们一下。通常会就是两边咬合的地方，我会按压一下，确认它是不是有密。所以大概是这样。对，就是这样。佩戴的话，你的打呼一定会改善。对，然后整体的睡眠品质也会改善蛮多的。好，对，你老婆应该就不会抱怨。他应该是不会早睡。OK， 大家经过这牙齿漫长的治疗，我终于收到属于我的止鼾牙套。那大家也很好奇，为什么牙套可以缓解打呼？哦，其实我之前就有询问过院长，我会打呼的原因就是因为我的颈部肥胖。对，没错，就是因为我的颈部脂肪过多。我看大家都蛮好猜的。所以很多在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，他们在睡觉的时候，通常都一定会打呼。这时候他就会影响他的睡眠品质，跟他隔天的，也会影响到身边人的品质。对，然后还会影响到他隔天的精神状态，也会影响到婚姻。要拥有良好的睡眠品质跟婚姻是非常重要的。这就是我这次为什么会咨询这次止鼾牙套的原因。要缓解打呼的原理很简单，就是戴上牙套。它会将你的下巴往前移，所以在你在睡觉的时候，舌头会往前，它就不会往后倒，堵住呼吸道。那这样会变后倒？不会，它不会变后倒，它只是轻微的移动你的下巴，它不是拉这么长。哦，你现在没办法讲话，对不对？可以讲话啊。你现在好像我看的那个 Wednesday 的阿达一族哦。如果想要解决打呼困扰的人，可以到风采诊所做详细咨询哦。那详细资讯呢，我会放在资讯栏里面。那我们下期片见，拜拜。